喂，喂，杜总，我们这边一切准备就绪了。准备好了是吗？对的。好的，行，那我过去了啊。OK。好的。好，等我一下，拜拜。杜总，您找我？对，来坐。我觉得啊，就是说，Boyhood和 Name 他们身上的话，缺少那种狼性和就对事业的那种，你明白吗？就那种企图心。明白。所以这次加演的话，8月24号的话，我在想，我想拿掉一组。但是，杜总，我们已经官宣了耶。对啊，就 Boyhood 和 Name 都官宣了。而且那个报批呀，各方面的前后的工作人员都已经协调完成了，我们确定吗？当然，因为这个事情的话，我也前后思索了很久啊。但我觉得对于艺人来讲的话，舞台固然重要，但是就是说，他们现在的话就是，在我眼里的话，我觉得没有全力以赴。他们觉得就是说这个加演的话，他们上是理所当然的，但我觉得不对的，因为我觉得每个机会的话都是需要去争取的嘛，就不能永远是就公司的什么商务啊、经济啊在不断争取，那么他们自己的话没有那种欲望。你去通知他们，到时候我就在基地遥控你。难办吗？做坏人，每次做坏人都是你。没事，解决问题重要。好，行吧，那你去处理一下。好。你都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准备好了。这是帮我准备的对讲机是吧？对，是的。哎呀，这是耳机是吧？是。行啊，那行动吧。来呀，看看我们这个计划怎么实施。好。前段时间的话，我看了个抓娃娃，就《楚门的世界》啊。看完抓娃娃以后，我自己心里特别大的一个触动，因为平时在乐华的话，我觉得我们对新人的保护太好了，就是他们是基本上是在温室里面长大的，他们也不需要去应酬，也不需要自己拉商务拉单子。那我觉得说在这种情况下，他们就觉得很多东西唾手可得，但其实实际上不是这样的。很多的资源真的是公司的商务或者宣传，或者说我自己本人去跪求别人才能拿到的资源。那很多时候的话，我就特别生气，就是说很难拿到的一些资源给到他们以后，他们却没有那么去珍惜。这个是让我很沮丧的事情。所以这一次的话，今年是我们15周年的家族演唱会，8月24号嘛，在上海虹口，也是一个3万人的场子。我感觉他们是很想参加这个加演啊，是的，为这个加演也准备了一些时间，但我觉得这个机会不能让他们这么就轻易的得到。我希望的话就是这一次就是让 Boyhood 和 Name 两个团的话，他们进行一个 PK， 然后争取就唯一获得登上上海大舞台加演的这个名额。这次把你们召集过来，就是说给他们营造一个氛围吧。既是机会也是挑战吧，我也希望通过这个节目可以让更多人看到他们。其实他们本身还是很优秀的，我希望他们被大众所认识，被更多人给了解。所以现在这一次的话，我们就需要一个制造就隐藏摄像头任务，并且制定一套严密的计划。那2个团它需要内部考核来争夺这个位置。如果他们自己摆烂或者放弃的话，那 OK out。我就不要去救了。好吧。对。那我们导演组的就是怎么去跟公司的主要人员进行配合？雅迪的话是负责这次演唱会的嘛，那他的就配合演唱会那边的东西，然后戴丽的话负责他们整个的档期的管理和一些经济上的事务。夏言的话是我们负责选拔部门，而且是当时也是他来负责选拔和培训的嘛，他对他们的话可能
把控力会强一点吧。还有啥啊？那就是内姆，我大概了解他是有一首新歌，他的这个原始动力的激发感可能还是会比较强的。我们就一个节目，是，但是波耶户他是不止一首歌吧？对，波耶户的现在舞台还蛮多的，他们现在是要跟 Long Night， 然后程潇、朱正廷一起跳一个开场，然后还有一个和胡春阳、张景云的合作舞台《想去海边》，然后就是自己的新歌拿掉 Vacation， 全拿掉，拿掉，全拿掉。全拿掉。对，好。对，因为不然的话，他会觉得 OK， 我这个舞台没有，但我还有别的，我只要登上加演就 OK 了。那这个真实状态我们也做不出来的。好，所以说我们也会建议去拿掉。你做个Play B 吧。好的，好的。就是他们从来没有进行过任何的这种对抗和匹配性，之前对抗过。哦，有对抗过。如果他们拒绝参加这个舞台，你们觉得会怎么样？那所以内姆和波耶户他们平常就是实际的交集多吗？然后为什么如果他们？好呀，还有什么？我觉得这个计划还非常兴奋啊，我们非常兴奋，就是因为这个东西我没办法做策划，因为每一天发生的事情和他们的应急反应，我们其实是没有办法想象的，我们所以只能根据每天的事情来进行之后的一些策划的一个走向。不，那我们的身份是什么呢？我们是纪录片导演嘛，就是15周年的纪录片的团队。对于我们来讲，其实最重要的还是一个就是执行的东西了。就是说可能大家主动去散播消息，肯定没有，大家都是很专业的。但是像这样的一个所谓的整蛊事件里面，其实它有很多我们无意识的，就让整个情绪就会白费的这种。就比如说像我们一定不能在公司的任何一个角落，包括男生摄像，然后音频老师和我们导演组任何人，不管是上厕所，不能聊天。不能发任何公共的微信、微博，不要说哇好刺激啊，或者说今天录制什么之类的，然后定位随便都查得到，一律开。他们会来探口风，所以这个我们就还是要保持一个高度警惕了。这是无间道和反无间道的过程，没准他们还在猜测。他们一定会猜测，我觉得啊，而且他们会用一个说法，就是说，哎，我都知道了，炸你，我都听说了，炸你那个，而且我是听夏言说的。我啥都没说。然后就像戴丽这种就平时的话死喜欢跟艺人套近乎的，我觉得也是挺危险的。没有，绝对没有，绝对没有，因为他没有讨好型人格，你知道吗？就是说为了讨好艺人，然后去跟他们透露一点小消息，这个是绝对不允许的，绝对不会的。在这里对天发誓，赌上我的职业生涯。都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好了，行啊，那行动吧。对，你们先继续做吧。哇，这多少人啊？只有一个座位。什么意思？今天我不坐中间了，谢谢。这有个镜头啊。这在录吗？这个都在录的。这是杜妈吗？这个？但是不告诉你，不告诉我，不会是我妈吧？不用我们一个人加上，然后来一个一个做吧。你想多了。我知道这是谁了，夏妍姐。一般妍姐她不是新人开发部吗？你不会再加一个新人？你为啥想新人节？我也不知道，我也被通知的。在这里对天发誓，赌上我的职业生涯。今天录音录咋样？我嗓子不行，唱的。嗓子不行。我3首歌只唱出来了1首，剩下2首根本声音发不出来。哪来的状态啊？天天过来熬夜等待。啊，我先躺了，再见了各位。加入乐华已经13年了，9年有11年了。我把我整个青春都献给乐华了，大家都叫我叫杜妈，不知道我怎么一下就那么老了，就变成杜妈。是谁领头让我们叫来着？然后就大家都叫了。
乐华娱乐的已经15周年了，到了2010年的时候就开始走唱跳这条赛道。当时就还是蛮想干成一个事儿吧，希望能把 C-pop 带出国门，走向亚洲，冲向全世界。应该有11年了。第一次来乐华应该是我大2的时候，我把我整个青春都献给乐华了。就搜了一下，发现有哥在，然后就觉得还是蛮靠谱的。我觉得选拔人的话，第一要素应该是我们会看一个人。我们第一个签的艺人是一博，他喜欢，所以他就会一直做，然后把它做出成绩。只有参与的人越来越多，这个行业才会有高质量的人进来，才会让这个行业的话更繁华。就是 NAME 和 Boyhood 的，我觉得需要让他们了解到公司和外部真实的声音，让 Boyhood 和 NAME 进行一个 PK， 争取加演的名额。为什么？这不公平。就不太懂为什么15年要搞内部竞争。我说实话，没有很想赢，就是不解，蛮无语的。我1个月没睡觉了。能够给他们的舞台其实已经不多了，进行一个这样的一个 PK， 我不太懂。弄呗，背水一战。通过这个节目的话，有更多的人认识他们，既是机会也是挑战吧。内，加油！加油！你们慌吗？哇，好多人呢！哇，这么好，这么好。今天是半年的汇报工作。用一些简单的数据来看一下大家上半年的一些工作概况。在一博的部分有包括文翰的部分有影视剧，然后成交的部分申遗上半年黄明昊比较重要的是Boyhood在北京、武汉、扬州、杭州等地都已经等是哪几个等？因为北京做了好几场，我们也参与了居庸关、夜长城、嘉年华等多场。等是什么？多场是多少？然后汇报千万不要用这个数字啊。好的。然后我们作为新人这一块的话，也是会鼓励大家更多的去营业吧。加斯林物料少吗？只是你的组做的不好。我的组做的挺好的，我觉得做的不好。看到公司的师兄们、师姐们的工作和看到自己的工作，觉得有差距吗？天差地别。有看片子吗？有拉片单吗？有看别人表演吗？有自己有去学习吗？这次专辑也挺努力的在准备。圈谁不努力？谁？罗奈是没工作吗？还是9个人？为什么变成8个人呢？你为什么？节目里面的话，骂你背刺呀什么东西，自己录完节目以后，你自己是什么样的一个感受呢？我就已经好好琢磨一下。乐华娱乐的已经15周年了，到了2010年的时候就开始走唱跳这条赛道。当时就还是蛮想干成一个事儿吧，希望能把 C-pop 带出国门，走向亚洲，冲向全世界。只有参与的人越来越多，这个行业才会有高质量的人进来。一直找新的魅力、新的艺人，就是 NAME 和 Boyhood， 各位还是蛮幸运的。用一些简单的数据来看一下大家上半年的一些工作概况。在一博的部分有包括在内的文翰的部分有成交的部分申遗上半年比较重要的是沙和沙漏的上映。看到公司的师兄们、师姐们的工作和看到自己的工作，觉得有差距吗？挺慌的，这次专辑也挺努力的在准备。你是练多长时间？3年半4年。我就想知道业务能力的话，是不是1万小时理论？我觉得需要让他们了解到公司和外部真实的声音。我不希望他们永远活在鲜花和掌声当中，让Boyhood和 NAME 进行一个 PK， 争取加演的名额。机会是靠自己争取来的。这一次的话，我们就需要一个隐藏摄像头，我在这里监控啊，随时给你指示。为什么？这不公平。我们现在4个人在龙南，2个人在Boyhood，就不太懂为什么15年要搞内部竞争，就是为了困难而制造困难，不公平，对吧？这本来就不公平。哎，你在职场里边哪里有那么多公平可言？我们真的是竞品吗？为什么不可以共存？我觉得我们就不去了得了。那你这样上阵是摆烂呀？不想了，随便吧。就是为什么要搞这种？
不行，我得先去放个风，我现在脑壳有点疼，我现在头好晕啊。真的是想上台吗？一直觉得自己很失败吧，出道快2年了吧，然后也不敢怎么跟家里人说。第一次邀请妈妈来吧，然后就是因为你已经说出去了，就是会有点担心吧。如果真的难熬的时候，证明要进步了。希望我们能早日独立行走，证明一下自己也是可以独当一面的。那么大的场子，肯定是希望能在上面给大家表演。相信自己，相信的力量，相信的力量，努力去练吧，弄呗，加油呗！当然想上台。背水一战，24小时极限任务挑战。你们不仅要展示你们的舞蹈动作，还需要在队形上面有变换。你们不是包赢的吗？我将决定你们能不能。体能训练也非常的重要。好，西西，可以打倒了对方，就可以获得对方的加油。个人魅力有，整体张力也有。还得练一下这个地方，看他们待会下一次会不会好一点。这是我们最后一遍彩排表演的效果，决定是否拥有登上家族演唱会的资格。内，加油！你们慌吗？